科学园区内晚间窜出火舌，迅速燃烧，火势相当猛烈，还一度传出爆炸声响。新竹市消防局接获通报后，前前后后共出动23车54人到场灌救，发现起火点就在伟创和阳明光学大楼，幸好都没有人员受困。刚刚就是公司警卫他们有通报这样，只是我们人员疏散，就是疏散到后面这样。10点半的时候经过这边，他闻那个路上都是烟啊，消防车就咻咻咻咻咻一直过来，这样十几台，然后现在好像火势有慢慢的越来越大。然后周边就是开始烟雾开始这样子越扩越大，这样看起来厂房是顶楼的那个室外机在烧啦，但是实际的状况就不得而知了。整起火警意外发生在25号晚间10点多，警消到场后火势一度获得控制，但晚间11点多时现场却提升为2级火警，因为空调风管中有火势燃烧情况，消防弟兄赶紧疏散433名员工，深夜持续洒水抢救，也通知新竹市环保局派人到场监控空气品质。大概从4、5楼的地方开始烧，然后一直烧到这个风管，然后烧到顶楼。其实我的区域大概是工厂的厂房跟部分的办公室使用，那现场是没有存放危险物品的。伟创资通公司曾是宏基的研制服务部门，2001年独立成立，主要替 AMD、Apple、联想等公司代工笔记型电脑、显示器、智慧型手机等产品，是全球前5大笔记型电脑代工厂。如今传出火警意外，没有酿成伤亡，却也吓坏不少员工。华视新闻记者翁倩华、庄明宪新竹报道。Hello， 我是庄宇杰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